我叫郑慧凡。之前我最早是帮我父母他们在送货啊，那后面的话我们就一步一步到自己办一个厂，到今天这样的发展。其他那些食品厂的那些客户问我们能不能做大的，那当时那我们就接下了这个单子，能做。人家做的那个蟹排机四台机器组合啊，那就前面三台供料机，后面这一台主机，在调试上面非常麻烦，只要有一台没调好，那你这个浪费的酱料是非常大的。那所以说这样子以来，我们就一步一步去研究。把四台组合成三台，这个是我们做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改变。第一代是就是用三台机器来做了。这边是一个馅料，馅料它是从这边进来，从这个管道一边输送出来，输送到这里面，然后这里面再下来的话，这里面是一个齿轮，齿轮带动一个模具，然后它出来以后是一个圆柱体的，再经过这边压扁，压扁完，从这边下来，下来以后来压扁，压扁完然后再到这边是一个盘。第一台在做起来用人比较多，然后调试比较麻烦，浪费酱料比较多。你看这个浪费的满地都是，这些基本上全是废品，用是肯定是没用了，也不够稳定。这样机器反正我们确实是一下子这样的效果我们是没办法用的。第二代节省了一个调试的环节，节省了人工切断。我们上次在做的时候不是没有那个这个切断装置，加了这个装置上去，那就直接产品下来以后直接过来直接切断。这个是你这个酱料下来以后，然后我们从这边过来，然后这个滚刀贴近你这个输送带，那直接切在输送带上面，然后那就直接给它切断掉，给它切断了以后直接下到水煮槽里面去。这个产品做出来还是基本上还是很满意的。那第二点的话，我的个人的一点小希望就是说，如果这个东西能够二合一的话，直接组合到这个机器上，第一省地方，然后呢可能也会节省一些人工。那还有一点就是安全，就是刚刚也发生了这么个小意外哈。我觉得安全是最重要的。像我的父母啊，那前期刚开始的话他们是支持的，到后面他们就失败次数多了，他们就厌倦了。哎呀，跟你讲这样做不行，你怎么你还这样子去投入。但是当场的时候哈，我们是开始做的时候我都不答应啊，但也一直反对的话，他说妈，你要支持我一下，他是这样。我说我没办法，资金压力太大，我说没办法，为了一直反对。我就一直在说服我的家人，我就跟他讲研发一定要投入才可以，要想我们天发做得更远，发展得更好，那我们就不断地去新开发啊，这样才可以。新开发必须要投入，没钱没事，没钱我们就找银行贷款，银行贷不来我们再找那个朋友来借钱。进化到第三代的时候，我把所有的供料系统全部组合在一台机器上面。那这样的话相当于我们这一个机器一整台就可以解决以前那么多台的所有的问题了。这边过去压力太大了，那我们可以把这个让它产生回流，这个不用那么多的这个料输送过去。上次有提到过一个这个滚刀在这边的话不安全，那我们就给它加了一个安全装置。这个设计比较，但湿度也可以。可以的啊，这现在的真的，我就调了半天了，还是调不好。你看你郑大哥的做的那么好，我感觉还是比较喜欢用郑大哥的机器。就是色泽啊，然后那个长短都各方面都挺好的。我觉得这个旧机器该换新机器了。兄弟们，大家好啊，今天又见面了，我是袁胖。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发明项目，这个发明项目呢是一款比较便宜的保健按摩鞋。你看啊，每个人的脚底都有很多的穴位，
按足底是很有好处的，大家都知道。这个发明人呢，不仅在这个脚的上面安排了这种点击穴位的点，特别是这三个点啊，足部凹下去的时候呢，它能够按摩到这个穴位，起到这个保健的功能。据发明人说啊，还有我们的记者体验了一下，就是好像这个脚底这样子按摩一下，对这个肾有一定的好处，特别是男士啊，谁用谁知道啊。但是呢，我认为啊，它可能主要起到的就是一个虚惊活血、缓解疲劳的作用，可能呢按一按也有一定的好处。发明人呢是一个比较老实的这种农村的没什么钱的这个发明人，发明这个东西呢很不容易，我们也算是给他做一个小广告，鼓励他这种创新精神。如果呢你对这个鞋和对这个发明感兴趣的话，你可以到咱们的这个发明名官网去看一看，里面有很多的专利产品啊。今日头条的呢，你就点击了解更多，哎就可以了，也可以了解一下这个鞋子。